秋冬时节容易上火咳嗽，给家人做一罐蜂蜜柚子茶，清火还润肺止咳。红心蜜柚1个洗净，抓一把食盐，搓细柚子皮，头尾各切1刀。我选用的是平和官熏蜜柚，切开可以发现皮薄肉厚，富含维 C。从皮肉连接处切1刀，轻松包住果肉。用刀片出柚子皮，切成细丝，加食盐、清水，泡1个小时，杀出苦涩味。砂锅里加冰糖、清水，熬化冰糖，下入柚子皮、柚子果肉，小火煮1个小时。捞起自然放凉，再淋上蜂蜜，放冰箱冷藏，随喝随泡，舀1勺，用温水化开。1杯蜂蜜柚子茶完成，纯天然无添加，喜欢的可以试一试。